我有个单身朋友博士，他这有时候说话比较二一点。有一段时间他有过一个女朋友，有一次一回家，他女朋友特意给他做了红烧肉，他回家一闻，哎呦，这红烧肉真好闻呢啊，谁做的？然后他女朋友娇滴滴在那说，这个世界上最爱你的女人做的。那博士一听，哎，我妈啥时候来的？啊，完蛋了。好应景，好应景。听说那个堂吉诃德的故事吧？嗯，堂吉诃德大战风车。风车。对，就这个风车这典故，我还上网搜了一下，这网上有很多人对这非常感兴趣。有一种说法就是，人站在风车下就能让它转动，是真的吗？就是杵那儿，就杵那儿。杵那儿，啊，风车对，就哗哗哗就开始转了。对，就开始转。对呀，那必须能啊。啊，必须能啊！必须能啊！那为啥呀？我往那儿一杵是吧？我一吹一口气它就转，我手扒拉扒拉它就转。啊，对对，你不能吹气，不能用手扒拉。你要是吹气儿，那叫风车；你要扒拉它，那叫动车。动次大次，动次大次。我用我的脑电波，我也要控制它啊！用脑电波是吗？拿一个插销，咵一插，转就转了。我结果还没转呢，自个儿先冒泡，就这个插销能插哪儿去插鼻孔里。对呀。嗯，你觉得这是真的假的？我觉得这个十有八九哎，你那觉有得呢？我首先觉得哈，就是人站在风车底下呢，因为人去了，我分析这个题面就是，要不人去干嘛呢？人去了，它就是能转，真的。哦，只有人去了就转是吗？虽然我觉得它也能转，但是我觉得我不同意你这个观点。你人去了，它怎么就转了呢？凭什么它就转呢？你是什么人啊？有这样的还有汽油干什么？我是那个风车管理员啊，当然可以转了。我觉得不是真的，怎么可能嘛？哦，你人站在底下，你又没有风，这个演播厅里面也没有风，它怎么可能会转呢？好了，两位嘉宾都已经把答案给出来了，事的真相到底是什么呢？实验让你眼见为实，有请贝贝。欢迎大家来到《是真的吗？真假实验室》。今天呢，网友又给我们提供了一个特别脑洞大开的说法，说人只要站在风车下就可以让风车转动，是真的还是假的？那只能自己制造风了。可以哦。那我就把我们今天的主角风车给请上场。拿出来。这就是我们今天这场实验中的主角，风车。等一下，原来是这样的，我以为是我经过那种漂亮的田野，路边会有特别大的那个发电的风车，这样转的风车，我哪知道你是这样转的呀？我想歪了。好，在我们这里还是用实验来告诉大家结果到底如何。为此，我们特地制作了一个道具。接下来，有请实验助理上道具。我们现在万事俱备，只欠人儿。人。谁信谁来呗。对，我就是这个意思。是吧？谁信谁来。好，那接下来有请王小宁。勇气可嘉呀！好，我们先让风车静止一下。现在风车，我们看它是不动的状态，对吧？对。现在我们要验证的就是网友所说的，你只要站在风车下，它就可以自己动，是否是真的？刚才风车是不转的，现在也没有转。现在再看，现在再看，它在非常缓慢的转动，看一眼，很慢很慢。转，转，很慢很慢。转，你可以自己抬头看一眼。你是有什么生理现象发生吗？我心跳开始加快了。大家仔细观察一下，非常慢，非常慢，但是越来越快。哦，加速了！你不带吹气儿的。我没吹。你别说话。他肯定练了气功。
好，现在我们要验证的是，如果小宁离开这个风车下方，这个风车会不会停止旋转？哎，对吧？对，你肯定是要有个对比的。如果你离开了之后它停止旋转，那就说明它是在受你的影响。对，对吧？对。好，贝贝，你才是最睿智的人。所以现在请离开。走了啊。走了。小宁离开之后，风车转得越来越慢，因为我们都知道它还有一个惯性。大家仔细观察一下，还真的要停哦。哎哎，不要那么没有立场吗？停了，风车现在停了。好，掌声鼓励一下吧。我承认跟风车转跟他的站在底下有点关系，但是他那么瘦，要不我突然间突发奇想找几个彪悍的人站在那儿，他会不会转得更快呀？哎，有道理啊。现在我要选四个体量稍大的男士，自告奋勇，肌肉男，这可以吧 ？F 四，可以吧？可以，可以。好，小宁，你是回家逼席还是接着？我回家吧。别，你让他再站会儿。这些人我比不过，我走了。来，掌声欢送。你别走。现在我们实验升级，请上四位男生，分别站在风车的四个角，我们再来看一下风车会不会有更大的变化。我们一位一位的来试。第一位，请你站在那个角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风车的变化，看看跟小宁刚才的影响力会是一样吗？好像差不多呀。哎哎，好像风车在转，缓慢的转。哎，又开始转了，而且变得快了。但跟你那个区别不是太大，对，对吧？对，跟刚才站定了以后区别不是太大。这样，我们接着再站一位，第三位，我们再来看一下风车的变化，好像那个速度又不一样了，变得快了，越来越快。最后一位，体量最大的。站定以后，我们来看一下风车的变化。哇，越转越快，好快。谢谢我们今天一起做实验和我们共同验证的四位。是为什么？你们是商量好的吗？真的好神奇啊，对吧？嗯，这会不会是我们平常说的那种气场？人带有气场或者气质。气势啊，你太稳了，越来越不靠边儿。到底是为什么呢？我们人体都是有体温的，对吧？体温，体温是可以加热周围的空气的。哦，热的空气是往哪儿走？往上。热的空气是往上走的，所以它就产生了一个向上的气流。风车就是在向上的气流的作用下开始转动的。人越多，向上的气流就越强，风车转得就越快。其实今天我们这个实验说的是一个能量的转换，我们刚才看到的这个是从热能转化为机械能，就是这个道理。哦，其实这个道理在我们生活当中有很多的应用。大家看过走马灯吗？哦，对对对对，我知道了。以前古的时候是一个蜡烛在中间，对，然后呢用纸做的这个边儿，下面有很多的像人物啊、马呀，然后那个在旁边转，
对，看到没有？转着就能看。对，那个走马灯就是这个原理。哎呀，我怎么没有想到呢？好，还有一个最普及的，也是大家都知道的蒸汽机。哦。再说一个高端的火箭发射，都是这个原理。非常感谢给我们提供这个科学小实验的网友，也希望大家和他一样，通过屏幕下方的方式参与到我们节目的互动当中来。别忘了给我们提供线索，让我们在现场和所有的观众一起来共同分享，从中学到有用的知识。今天我们的实验课题是：人站在风车下，风车就可以自己转动。这个说法是真的。再次感谢贝贝的精彩实验。太神奇了啊！太神奇了，是吧？好不可思议哦！自己想试什么？我不想。那不想是吧？他是不敢，因为只有有气质的人才可以让风车旋转。啊，对，完全靠气质是吧？我是靠气死了。对对对。好吧。哦。你看这气质多强是吧？对啊。